好，这边呢，现在第一步是新增一个节点哦。那这个节点是这个 lens distortion 哦，就镜头的形变哦。镜头的形变大概分几种哦，就是比如说鱼眼形变啊，什么筒状形变啊之类的东西哦。那我可以找一下给你看哦，这样 lens distortion，这样你比较知道。哎呀，怎么跑到这里来？lens distortion。那这边要去找图片哦。那 distortion 大概就是分这两种吧，主要是分这两大类吧。一个是 pincushion，一个是 barrel distortion 哦。所以原来的形状是长这样，但是镜头的形变确实会有这些形状的一个变化。这样讲可能你没什么感觉哦。我们现在可以，比如说像这张图，这张图我不知道大概有多大。OK， 有，你可以看得到呢，就是镜头越广角，它的形变就越大。所以人脸是长这样，在那个广角20mm 的时候，但是它在超望远，几乎形变就变得很少。你可以看到200mm 哦，所以这个光是看那个人像照，其实你就很有感觉，因为人你天天都在看，所以呢，只要是人脸，只要有形变就看得出来。这个也是啊，15超广角的时候脸长这样子，800超望远的时候长这样子。可是事实上是越望远，其实形变是越少的哦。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所谓的 lens distortion 哦，镜头的形变了。lens 是镜头 ，distortion 是形变哦。那现在回来这边，所以现在加一个节点，这个节点是 distort 形变里面的 lens distortion，所以 Shift 加 A，然后 lens 刚无，它不会又跑掉了吧？Shift A，哦，好烦呢，每次都改，然后又不知道改到哪里去。哎，等一下，lens filter 是不是 distortion？哇，还真的不见了。Input output color filter lens distortion 在哪里啊？哦，我真的很讨厌它这样一直改来改去。distortion，哦哟，lens distortion 找到了，所以它现在在 transform 里面呢，谁会知道啊？OK，所以现在加了一个 lens distortion 了，镜头形变。然后另外一个是 blur 吧，哦，所以为什么上课我叫你灌最新版？因为它根本隔一个版本它就差很多了。它现在已经开学是4.32，现在已经4.4了哦，4.5大概都有伽马都它的那个 beta 版都已经出来了，所以你看着办。那个真的学这种东西啊，你真的不能用旧版学，因为它变太快了。这边要再加一个 blur 节点了，blur 节点是在哪里？filter 里面的 blur 啊，OK，所以这边 shift 加 A，然后去找它的，你看 blur 死去哪里了？我在这边 filter 的 blur，对，好，现在已经习惯性的就是看到先骂再说，filter 的 blur。好，那这边的现在要干嘛？我看一下，这边是怎么接啊？lens distortion 接到 blur 是这样接，OK， 再接到 viewer，OK， 好，lens distortion 它的 image 接 image，然后呢这边现在要接到这个 viewer，这边这样接过来，OK，所以现在画面消失，不用紧张了，先存档，OK，然后再来呢，现在要干嘛？哦，这边我看一下 image distort 是1，哦，所以现在给它形变是1，其实这个等下再调嘛，也没关系啦。不过现在先给也好，然后再来这边有一个 blur，就是 x 轴就是水平方向跟垂直方向都有模糊哦，然后这个是 relative 的模糊，OK，Alt Tab，哦，它原来是高斯模糊哦，高斯模糊不是更好吗？我看一下这边Gaussian 哦 relative 要 go relative，这本来就是 Gaussian， 拍谁哈？然后这边我看一下，它的 S 是15，Y 是15，好，然后这边再过来，好，应该没有错吧？OK， 好，再往下，往下呢，这边再来是有一个这个混合节点哦，Color Mix，OK，所以 Shift A 新增一个 Color Mix，等一下，以前是只有 Mix 节点，现在要多了哦，真的很烦人，一直改来改去，到底想怎样？Mix 节点，OK， 好，看起来应该是吧？等一下，这个 Mix 节点长得不太一样哎，
，mix 节点，哎，一样，mix clamp factor image，OK，哦，这是同一个节点，没错，OK，好，好，所以现在 mix 节点要混合 gamma 节点之后，还有 blur 节点之后哦，所以 mix 节点拉过来，然后这边应该是 control 加滑鼠右键割掉，然后 blur 节点割掉，然后这边呢现在要接过来，刚刚是 Ctrl 加滑鼠右键是把它割断了 ，OK。好，可是这边我现在这边写的是，这边还有接到 image 节点，没关系，等下再看。OK， 然后所以现在是 multiply，OK，所以现在上面那一层跟下面那一层的混色模式叠的，上面那层叠的时候是混色模式是 multiply 啊，就是那个保留暗部的那个混色模式在 Photoshop 里面哦。OK， 好，这样大家知道了。拉过来，滚一下，这边 mix 接过来，等一下，这边有没有办法把它割断呢？Ctrl 加滑鼠右键割断 ，OK， 好，这样子接过来，可以。然后这边的 image 再接过来，可以。然后这边混色模式要改成 multiply， 对 ，multiply， 好，然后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点可以删掉了，点它 delete 应该是可以删掉，对。好，那这个 multiply factor 这边这个都没有问题，再往下看，还有啊，怎么那么啰嗦 ？OK， 我看先做到这里好了，我自己都觉得啰嗦，所以现在接着起来是长这样子哦。Lens distortion， 所以我们现在先看一下这个效果啊，镜头的形变，这样我其实有点看不太出来。Project， 真的有点看不太出来，可能是因为它叠在一起吧，所以到最后其实反而有点看不太出来。Dispersion， 好吧，那真的是先做到这里吧。好，画面还给你。